哎，老郭，啊，这钓不到鱼，开个大炮就过来了，这个我这都是刚搞了一个吊车啊，专门用来钓鱼用的。有想法，有想法。你看这个老给力了，来，咱们看一下上面挂的钩啊。你看，直接鱼绳我都不用了，我用链子。看这个钩，啊，这个钩你说钓到鱼，上一次自从钓一个大白鲨被它挣脱之后，我直接用这个大家伙了啊。这个钓鱼老给力了。好，不错。